我觉得这个这个东西，他一开始觉得你可能没说谎，可是你就会问说，哎，你确定吗？没有，你开始怀疑自己。当你怀疑自己的时候，他就电你。不是。OK。心理年龄大，至少有二十五。很 man，非常 man。 最 man 的那种可以嘛，对吧？哇，我还真的选不出来，完蛋了！天秤座真的是选择困难，所以我要做选择的话会比较比较尴尬，这样。不行，两难呐、啊，我不要玩这两难，哇，是压力。 是压力也是动力。谢谢，谢谢。其实，其实我已经很早之前就开始在怀疑人生。有了这台机器之后，让我觉得我更加的怀疑人生。偶像练习生就在爱奇艺。